Hello， 大家好，我是 Suzy。 今天这支影片呢，是想来跟大家聊一聊关于身体皮肤的保养，因为我觉得大部分的女生都把护肤的重点放在了脸部皮肤，很多人会忽略掉，并且很少去关注到身体上的皮肤。少数在护肤上面比较精致的女生应该都会发现，其实我们人体的身体皮肤呢，和我们脸部的皮肤是一样重要的，它们也是需要呵护，也是需要保养的，不然也会跟我们的脸部皮肤一样变得粗糙干燥。特别是到了现在的秋冬季，皮肤里面它的含水量会下降，那皮肤正常的新陈代谢呢也会受到影响，我们皮肤最外层的角质细胞呢它会收缩，就会开始变得紧绷，然后产生皮屑啊，摸起来呢就是凹凸不平的，看起来也是很粗糙暗沉的。这就是为什么一到了秋冬季，有一些人呢他们的皮肤就会干燥到起皮，然后就起了一些雪花皮的问题。然后还有一部分人就是他们的脸和手呢都保养得非常的光滑，但是躯干啊四肢啊有些地方的肤色呢会不均匀，像会泛一些白色啊或者泛红色的小点点啊，起鸡皮肤啊，然后太干燥引起的脱皮啊，蛇皮纹、水波纹，甚至还会引起毛囊炎还有螨虫等很多的问题。所以皮肤的保养真的是要重视的。所以我们平时要怎么做才能去养成一个光滑白皙的身体皮肤呢？这里平时也要注意多吃一些含维生素高的，就比如说水果，水果里面就含很多的维生素 C， 维生素 C 大家都知道多吃了就是可以起到一个美白，那像奇异果呀、柠檬啊、橙子啊，这些都是含大量维 C 的水果食物。然后出门记得防晒，身体皮肤防晒也很重要的，可以穿一个防晒的袖套，然后防晒衣。如果你家里有浴缸，有这个条件的话，我建议经常泡澡，因为泡澡它是可以帮助排汗的，出汗出多了也可以对皮肤的毛囊阻塞呢起到一个疏通的帮助。那我比较不推荐就是经常使用物理的方式去除身体的角质，比如说用磨砂膏啊，或者是搓澡巾，因为这些东西它里面都含有粗糙的颗粒，这些粗糙颗粒是非常非常伤皮肤的。我们人体的人皮呢它是非常的脆弱的，你过度的拉扯啊或者摩擦皮肤会容易破坏掉皮肤它正常的保护屏障，以及产生一些经常拉扯性的皮肤皱纹。那如果你实在是感觉到身上的皮肤的角质层真的太厚的时候，偶尔用那么一次呢还是可以的。另外呢，我们平时也可以多用一些保湿型的身体乳啊、沐浴乳，就像给身上做一个全身的 SPA， 尤其是在现在干燥的秋冬季，如果你选对一款好用的身体乳或者沐浴乳啊，可以滋润到皮肤，在皮肤的表面啊形成一个肌肤屏障保护膜，尽可能的减少皮肤本身水分的流失，能起到一个很好的保湿作用。那说到这里呢，我就要给大家推荐一款我最近一直在用的多芬沐浴乳，尤其最近多芬它还新出了一个宫廷款的沐浴乳，噔噔，就是这一款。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包装非常的新颖，有一个古典宫廷风的感觉。瓶身这里呢它有一个凤凰的图案，这个设计灵感呢它是源自清朝皇后的吉服图样。不光是这个宫廷包装它非常的有特点，那多芬的沐浴露呢大家应该也都很熟悉，都知道它的技术呢是全球领先的，特别是在冬季的沐浴乳市场呢它是多芬的天下，每一款沐浴乳都是非常的滋润保湿又好用。那这一瓶呢它里面有一个核心的功效是叫做美肌益生元，这个益生元呢可以帮助到我们肌肤本身生成一个天然保湿分子，同时呢还能重塑肌肤屏障，能起到一个锁住水分，达到24小时强效滋润保湿的作用。所以不单单只是一个滋养的效果，它还能创造出肌肤本身的自养能力。那其实市面上大部分沐浴乳用的起泡剂啊还有香皂类都非常容易刺激皮肤，也很容易因为超强的去油脂能力呢洗去我们皮肤本身的天然油脂，从而引发水油失衡啊，或者是假滑度太严重，这些残留物呢也是很容易让我们身体长痘的。那多芬的这一款大白瓶呢，它里面的成分是非常温和的， pH 值是中性的，不含皂基，也不含硫酸盐啊还有酒精，挤出来的话它是像乳霜一样的质地，只要沾一点点水呢就能立马的起泡，泡沫量呢我觉得是中等的，但是洗起来是一冲即净，完全没有假滑感，而且洗完以后呢又非常的干净，皮肤还不紧绷，洗完以后的皮肤呢变得很软滑，触感超级好。所以这一瓶呢真的是便宜大碗好用，我每一次洗澡，每一次看到这一款包装，我都会想到古时候那些宫廷里边的妃子啊娘娘们，她们为了保持肌肤水润也是百般折腾，外用啊食补啊各种古法千金都难以换到他们想要的肌肤水润感，像现代的话只要多芬这么的一个大白瓶就能做到。所以现代的女生呢也不用像古时候的女性那样折腾，我感觉我能出生在现代我表示真的非常的幸福。那多芬呢她还推出了故宫宫廷文化联名款的文创礼盒，里边除了有两瓶宫廷沐浴乳之外呢还送一个联名款的文创帆布包，帆布包的质量非常好，它很厚实，很适合装一些重物，你买水果啊或者调味料就
瓶瓶罐罐的装在里面，都不用怕它破掉。可以看一下帆布包的设计，也是满满的宫廷风，这下边的蓝色古典的图案，后边呢是像这样子的。所以大家感兴趣的话，一定要在双十一的预售期间呢，去联合利华的官方旗舰店里边购买。然后我还要声明一下，就是非常高兴我这一次能参加预售选品盛典的活动。大家可以在10月21号到31号为止呢，打开淘宝搜索预售选品盛典，就可以抢到各种双十一预售的好东西。好了，那我们今天这支影片就到这里，下次再见吧，拜拜。